我是麦当小兰，学习生活小妙招，让生活多姿多彩。相信很多朋友买回来的新鲜水果和蔬菜都会直接放入冰箱中冷藏起来，其实这样是不对的。这是因为大多数的农药喷洒到果蔬上后，需要经过一段时间才会被植物体内的酵素分解掉。买回来的水果蔬菜要先放阴凉处几天，让残毒有时间被分解掉。但是放入冰箱冷藏后，冰箱内的温度会抑制果蔬酵素的活动，无法分解残毒。那我们要怎么用最简单的方法来去除？这位是庞泽川老师，庞老师是位职业预测师和风水师。如果您对自己的事业、感情、前途有什么疑惑，欢迎关注庞老师公众号 WNM6768，庞老师会1对1语音为您答疑解惑，一下都容易分解。所以用成弱碱性的水浸泡果蔬后，就能去除农药残留了。最后再用清水冲洗，就可以放心食用了。赶紧分享给有需要的朋友吧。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喜欢小兰的视频，记得关注麦到小兰。咱们下期见，拜拜。